这绝对是小新睡得最艰难的一个晚上。只要一闭上眼，小新的耳边便响起了美牙滋滋的磨牙声，还有广志那一阵阵响亮的呼噜声。而且更糟的是，小葵这家伙还会时不时的梦游打人。可他们这样还睡得着？这天中午，玩耍中的小新听到了美牙呼唤自己的声音。从美牙的语气中，小新察觉到这家伙肯定是要让自己帮他去跑腿买东西。等美牙来到客厅时，小新已经消失得无影无踪了。看到庭院的玻璃门被打开了，美牙以为小新已经溜走了，于是只好自己出门去买东西。但他不知道的是，此时的小新正躲在晒好的衣服里。有太阳公公的味道。由于今天睡了一下午，小新到了晚上睡觉时间显得格外的精神。见到小新这么晚还没睡，美牙便让他赶紧去睡觉，不然明天上学又要迟到了。可现在的小新根本就睡不着，于是广志便让美牙唱摇篮曲哄小新睡，但小新却表示这样会让自己更睡不着。啊，五音不全的歌声反而更刺耳，是不是啊？你说的啦。为了让小新能赶紧睡觉，美牙告诉他可以用数羊这个办法来快速入睡。可小新刚数到一半，便被美牙的磨牙声打断。得知美牙的梦里因为自己的身材太胖穿不下裙子，无奈的小新只好戴上小李子的面具进行篡改美牙的梦境。嗨，我就是里奥纳多，什么妖声我完全不在乎。就算我是水桶妖，你也不会嫌弃我啊！对，完全没关系。小新本以为安抚好美牙后，自己就能睡个安稳觉，结果一旁的广志又发出了震耳欲聋的呼噜声。不管小新挠他痒还是堵住他的鼻子，都没办法阻止他打呼噜。就在小新不知道该怎么办的时候，小葵从一旁滚过来给了广志一拳，紧接着又使出一套佛山无影脚，最后再用无敌铁头功成功打断了广志的呼噜声。两个都好厉害呀！可是，一波未平，一波又起。此时的美牙又发出了滋滋的磨牙声，小新见状只好拿着自己的被子来到客厅睡觉。结果客厅太安静，小新还是睡不着。没办法的他只好重新回到卧室，可刚一躺下就被小葵一脚给踢晕了。成功入睡的小新还在屋内放了个屁，听到声响的三人当即就被他给吵醒了。这是什么味道啊？好臭哦！凶手就是这个小子！天哪，有够臭的！托他的福，害我都睡醒了。唉，亏他这样还睡得着啊！这是小新第一次主动撩20岁以下的女生。你吃纳豆加不加葱啊？美叔最讨厌吃纳豆。你不喜欢吃纳豆，那就糟了。不喜欢吃纳豆就不能跟我结婚了。有什么关系？不结婚就不结婚嘛。这天，春日部百货公司举办了一场特价拍卖会。为了能抢到优惠的商品，美牙一大早便带着小新来到了这里。可由于参加活动的人数太多，等小新反应过来时，发现自己和美牙走散了，而站在自己面前的却是一位看上去很可疑的大叔。你该不会想绑架我吧？你别乱说话，是你自己找上我的，你别乱说。绑架小孩啊！那个男的看起来就觉得他很可怜，搞坏人。为了不让别人误会，大叔只好将小新带到百货公司的服务台。由于自己是走失儿童中心的常客，小新特别指定了一位名叫月谷的小姐来招待自己。怎么又是他呀？他非要你过来不可，我怎么说他都不理我耶。等来到走失儿童中心后，月谷小姐给小新倒了一杯没有任何添加剂的纯果汁，但小新却表示自己只想喝上好的乌龙茶，并让他再给自己拿一包鲜贝当点心。虽然月谷小姐心有不满，但为了遵从顾客至上的原则，只好满足小新提出的要求。由于小新经常在百货公司迷路，月谷小姐很快便查到了他的信息。为了赶紧送走这个瘟神，月谷小姐当即通过广播寻找美牙。但此时的美牙正和一群大妈争抢着特价商品，完全没注意到月谷发出的广播。就在这时，百货公司的6楼出现了一位迷路的小孩。月谷小姐临走前让小新好好的待在这里，等他走后没多久，小新发现了一个和妈妈走散的女生。看到她伤心哭泣的样子，小新只好先请她进屋喝茶。为了尽快帮她找到妈妈，小新只好当起了走失儿童中心的临时员工。那你妈妈的兴趣是？应该是收集风铃。她的兴趣是外遇。见到小新业务这么熟练的样子，女生对此非常的放心。你吃纳豆加不加葱啊？美叔最讨厌吃纳豆。你不喜欢吃纳豆啊？
那就糟了，不喜欢吃纳豆就不能跟我结婚了。有什么关系？不结婚就不结婚嘛。你真任性。了解女生的大概信息后，小新便通过广播寻找她的妈妈。从南村日部来的喜欢外运的原厂美术美眉的妈妈，32岁，美术的那个声音是这不会是那个家伙吧？虽然最终成功帮女生找到了妈妈，但对方的妈妈却怎么也高兴不起来。我想澄清一下，我并没有外遇啊。做了一件好事后，小新的肚子也饿了，于是来到特卖会的现场找到了美伢。得知小新的肚子饿了，美伢便带着他来到一家饭店饱餐了一顿。而此时的走失儿童中心内，看着消失的小新，月谷小姐以为这小子又迷路了。好，看我这里啊，小新。哇，怎么可以这样？妈妈，你怎么没有骂人啊？看了小新的反应，我才发现我们在长大之后，甚至不能共情当初的自己。这天一大清早，美伢就在家中翻箱倒柜，寻找着一个带有数字的蓝色盘子。记得那是在小新刚出生时朋友们送的，因为写了出生时的年份，所以叫做年份盘。当时以为只是个普通的纪念品，可不料随着时间流逝，这种盘子竟然变得很值钱。如果时间越久就变得越贵，那妈妈就会很值钱呢。这时门口的电话突然响起，是闺蜜惠子。原来就在刚刚，惠子在打扫卫生时无意间发现了个超级劲爆的录影带，可才刚卖了个关子就挂断了电话。于是被好奇心驱使的美伢当即就发动了车子。小新期盼着能看到漂亮大姐姐的生活写真，小葵自然是想看宝石或是帅哥。片刻后，母子三人终于见到了那盘珍藏已久的神秘录影带。是什么？是什么？我快等不及了啦！是吗？你知道我珍藏的录影带已经有多少年没公开了吗？还不等惠子说完，小新就将袋子塞进了录像机。见此情形，美伢当即呵斥了小新。可实则比谁靠的都近，母子三人都迫切地想要看到里面的内容。于是小新便郑重地按下了启动按钮。不料并没有什么帅哥美女出现，视频里的场景也越看越眼熟。直到幼年时期的小新出现，这才后知后觉想起是当时惠子来做客时拍摄的。看着小时候的自己，小新不禁感叹自己在婴儿时期就帅得一塌糊涂，家中的变化也是十分之大。这时镜头中突然出现了两个羞涩的面孔，哇，是爸爸跟妈妈，好年轻。那还用说啊？那时初为父母的两人和现在完全不一样，对待小新也十分的温柔，不像现在动不动就想挥起拳头。但对于喜欢美女这点，父子俩倒是一点没变。这时录像中的小新突然将递来的绘本撕坏，甚至将玩具砸在地上，美伢都没有训斥。对此小新十分诧异。如果是现在的妈妈，一定会揍我，掐我脖子，把我甩出去，然后还会这样。我才没有这么狠。这时镜头突然转向了一个蓝色盘子，正是美伢苦苦寻找的年份盘。原来在很早以前就被自己送给了惠子，怪不得今早怎么都找不到。可不论美伢现在怎么请求，惠子都不肯将盘子还回来。把它还给我吗？不行。为什么？因为啊，现在那个盘子对我来说很有用。